我带你去海边玩。啊、好。对啊，去海边玩行不行？好啊。等等我，等等我。菲利，你给爷爷比一下，去海边玩怎么比？我是飞人，我要坐那个摩托车的船。豆豆，把拉链拉上，要不然晒黑了。啊。下年轻的好几岁。对，往上一点，可以，可以这样，可以这样。啊，挡住鼻子是吧？可以了。防晒喷雾，我给你喷上，我喷上，别晒黑了。哎，你告诉他来吗？不要呀，不要使劲比，慢慢比，对不对？我自己来吧。我扫你，我扫你，你看我，看我。我自己来。那我怎么办？我妈妈找到我。菲儿。菲儿。喷防晒了。喷防晒，菲菲。来，闭上眼睛。哎，老板，这个在空中飞的那个叫飞龙吗？空中飞龙是吧？老爷像老爷子这么大年纪能玩吗？能啊，不能了。那爷爷有点想玩。年纪大了，年纪大了，还得安全第一。带你和爷爷去坐那个海上的船。爷爷说。大爷。哎，谁玩火车了？谁玩火车了？慢一点啊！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开心不开心，豆豆？往里面走，对，往这边去。来，过来。我不进。哎。耶！来来来来来，来一个，站起来，站起来。耶！爷特别开心。呜！会飞了吗？你会不会游泳？我会游泳，我都没去，我害怕相机进水了，我不去了啊！不知道这是谁的叫声？不知道是豆豆还是菲利啊？完蛋完蛋！还没有开始呢，师傅走吧。豆豆，你发现了没有？菲利在下面的时候叫的欢，他说一定要玩那个，但是你看到没有，上去他就秒怂了。我上等他上去了，我给他说，我说你会游泳不？他忘记了这回事了。我期待他下来的样子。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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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他表情怎么有点不对呀、啊？一脸无奈的样子。好了，我先带爷爷下去。哎，好。在上面可能有点晕。爷爷说这个沙子好烫，是这意思吧？对对对对，咱去买双球鞋吧。好。刚刚好，就好了。豆豆，豆豆，那个船好不好玩？好玩，特别好。来，咱今天吃雪糕，降降暑。我是小尊，过来给你辛苦。谁的墨镜呢？是我的墨镜啊。爷爷好酷。
明年有两个豆豆，是不是？那我呢？八亿买起来。啊？买我。加油！哎呀哎呀！姐姐也拼了啊！为了这身姐姐，我也是拼了。太冷了，因为这个东西只有在热带才产。这个难吗？